女护士不情愿地蹲在地上，男人解开裤子，非要让她给自己降降火。眼前的这个女人，想必各位老司机都已经很熟悉了。这个女人叫阿珍，阿珍是个美貌少妇，看模样不过27、28岁年纪，微微一笑，媚态横生，艳丽无比。美貌动人的阿珍能力更是出众，年纪轻轻的她早已是资深女医生。这天阿珍正在上班的路上，由于自己刚拿下驾照，开车可能有些不熟练，阿珍不小心影响了后面的棒子男。不曾想棒子男是个暴脾气，摇下车窗后对着阿珍就是一阵起脸输出。看到阿珍不理会自己，棒子男更是怒火中烧，勇敢的阿珍选择了回击，对着棒子男就是一阵问候。棒子男愤怒至极，索性直接别停了阿珍的车。气不过的棒子男说着就要上手，只见他拿着棒子就要攻击阿珍。柔弱可怜的阿珍害怕极了，千钧一发之际，一个身着军装的男人从天而降，只见孔武有力的军装男电光火石间就打跑了棒子男。就在军装男想要试了服衣去深藏身与名时，阿珍连忙下车。阿珍想要好好感谢一下这名好汉，军装男叫大军，在附近的部队服役。面对阿珍的感谢，大军憨厚一笑表示，任何邪恶终将绳之以法，这是作为一名军人应该做的。顿时阿珍对眼前的这个男人充满爱慕之情，看着大军挺拔的背影，阿珍此时的心里有一万头小鹿奔腾。到医院后，阿珍在电梯口遇到了丈夫大山，大山也是自己的上司。阿珍说起了路上的遭遇，冷漠的大山随口敷衍了几句。一旁的女护士看到漂亮的阿珍时忍不住羡慕起来。来到办公室后，大山表示晚上想要团建一下，阿珍答应了。随后二人在办公室里打起了肉搏战，而这一切却不慎被女护士看到。女护士没想到领导是这种人，男医生脱去女人的贴身衣物，坚持要给女人检查身体。女人叫阿珍，阿珍是一名资深医生。这天举行团建时，女护士为了活跃气氛，和自己的男友花样秀起了恩爱。一旁的阿珍快乐极了，而大山不高兴了，他最讨厌别人秀爱了。这时女护士去洗手间了，大山悄悄跟了上去。狭路相逢，大山直接堵住了女护士。大山坚称要给女护士检查身体，看到是领导后，女护士没有拒绝，二人短兵相接后就暂时休战了。可是欲望的种子在二人的心里种下了。回到聚会后，大山算是消了气，凭借女人的直觉，阿珍似乎看出了二人有问题，可阿珍没有说话，而头顶青青草原的男人还不知道自己被绿了。第二天，阿珍直接找到了女护士，并毫不客气地警告她不要玩火，否则有泥好果子吃。女护士连连否认了。这时角落里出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，阿珍顿时觉得眼熟，原来是自己的救命恩人大军。看到大军正要被其他医生接待，阿珍非常慌张。在阿珍的努力下，大军成为了自己的患者。回到家后的阿珍再次想到了大军那英俊的面孔，不禁浮想联翩。而看到大山那发福油腻的身材时，阿珍都快吐了出来。可没办法，他是自己的丈夫。这天阿珍正在与朋友聊天，听到朋友都在炫耀自己帅气的男友时，阿珍嫉妒万分，她也想有一个年轻帅气的小男友。这天阿珍上班时，女助手表示有一个军装男就诊，心领神会的阿珍开心极了。就这阿珍接待了大军，原来大军训练时弄伤了自己的小弟弟，特意请假来到医院。勇敢的阿珍表示想要仔细检查一下，大军感到非常害羞，但为了自己的身体健康，大军还是脱下了衣物。久经沙场的阿珍此时竟然害起了羞，冷静后的阿珍表示没有大问题，上点药就行了。上药之后，大军离开了医院，猥琐男医生借职务之便将咸猪手伸向了女人裙底。女人叫阿珍，一个平常的上班人，阿珍接待了一名猥琐男，猥琐男想要让阿珍为自己检查身体，可阿珍看着不怀好意的猥琐男拒绝了。猥琐男非常不爽，说着直接就脱下了贴身衣物，这直接给阿珍整害怕了。看到猥琐男正向自己走来，阿珍害怕极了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勇敢的大军再次上演英雄救美，只见他一下就撂倒了猥琐男，阿珍彻底被面前的男人征服了。可大军的手臂也不小心挂了彩，看着眼前这个救了自己两次的男人，阿珍心疼地为他处理起伤口。为了感谢大军的救命之恩，阿珍决定请大军吃饭。这一天阿珍又是化妆又是喷香水，试图要向大军展示最漂亮的自己。吃饭时大军绅士般的举止令阿珍心动不已，二人就这么愉快地交谈起来。得知大军还没有对象，阿珍非常兴奋。这一天阿珍想要表白大军，可最终还是没说出口。而这一晚，丈夫大山又和女护士搞在了一起，口渴的阿珍想要出来喝口水，听到大山房间有奇怪的声音，阿珍带着好奇就看了过去。眼前的一幕令阿珍心碎，大山正在和女护士深入交流，阿珍非常伤心，说着阿珍就要和大军约会。这时大山回来了，大山似乎心怀愧疚，说着递给阿珍一个项链，但阿珍早就心如死灰。阿珍找到闺蜜倾诉，闺蜜决定帮助阿珍追求真爱。就这样
他们举办了一个露营，到了晚上时，二人快乐地交谈起来。暧昧的环境下，二人探索起神秘的人体学，而憨厚的大军也表白了阿珍。这一天，大军想要和阿珍约会，此时的他们被一群混混围住，原来是之前的猥琐男。大军三两下就打跑了众人，可大军也被领导关了禁闭。阿珍非常伤心，为了见阿珍最后一面，大军不顾阻拦跑了出来。就这样，二人在车上度过了一个浪漫的夜晚。而大山似乎知晓了此事，愤怒的他直接检举了大军，大军就这样被发配远方了。为了追随大军，勇敢的小美也来到了机场。影片结束。